哎呀，一吃我就乱了。哎，你的鱼有鱼，来了，哥们儿，这有大鱼我一条，不大，我给它点上了，不用。我不小了，我靠！小嘴，完了，这好像够底儿啊，这么大小嘴啊！这么大小嘴，我操！我把这石头拿过来了，挂顶了没事。我操，这样啊，好啊！咋不对？老杨，你专门叫小嘴的，小嘴的，小嘴咱几个交啊？1、2、12个。看看这个小嘴里面算是大尺的，大了。这儿。来了，准备来了，不错，真他妈好。这条跑完不了，可能有点大，也可能就小。刚说咱俩要来这个，真来了你。啊，没。没进来。好，活了。哇靠，这大哦，这是小嘴。哎呀，好大，真棒啊！够这小嘴好飞。耶，下边好多条鱼了，快点！哎，你的鱼有鱼，来了，老杨！我操！呀，都是往这去。呀，来了！这小腿上，小腿，这个小腿上，就是小腿上。哇靠！这不翻了吗？是啊。你看，收。好嘞呀！大哥，每人钓一条啊！对，真这么大，连着上3条。我在沟外面起钓，还有鱼吗？底下？应该有吧。你看，人那鱼竿是弯了是吧？哎呦，有啊！拍照！蝶没鱼吧？看，小嘴现在没了，够大吧？好，近一点。好，点着嘴，点腿。